等你好久了。我才转学过来，你认错了。找的就是你。啊。突然想喝水了。给你就是了。哼。你确定他转这来了？他确定呀、啊，我上午才把他水杯里的水换了。哟，挺聪明啊，知道换条路走啊。你们别过来，我。哟。开水啊，不然怎么帮你？我以后放学能跟你一起走吗？嗯、我怕，下次别让我等你哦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谢了。